花莲县议会财政小组十号是前往吉安乡永兴村进行110年度农地重划考察行程。总召黄兴议员特别感谢县政府地震处的协助，也希望永兴村的农地重划可以成为花莲县其他农地重划的标杆。花莲县议会财政小组十号上午考察行程是来到了吉安乡永兴村，总召黄兴议员、地震处长以及永兴村村长听取了地震处重划科的简报之后，总召黄兴议员对于重划前与重划后的差异表示感谢。从110年开始规划设计，现在看到的成果让农民耕地都有更好的运输道路。我们财政小组下乡考察，那特地对于我们县政府对于农地重划这个部分呢，有一些成果我们来看一下，也给他们鼓励啊，因为非常的不容易。从106年黄兴当初是乡长任内啊，农地的重划的部分呢，从44公顷，因为很多事情必须要沟通跟协调，包括土地的分配，包括我们所缴交的费用等等，那这些东西啊，其实要跟农民适度的一个沟通是很不容易的。从44公顷到现在开发完成的部分总共是13公顷，那这13公顷规划之后上来是道路各种设施都是非常非常的漂亮，为我们农村的和农村的景色各方面的那因为我们吉安乡也是唯一人口正成长的一个乡镇了，对于都市计划来不及来做扩大扩编的部分了，对于农地的一个道路排水沟以及灌溉沟渠的改善，对农民来讲是很大的受益那今天来观察的部分，我们第一期的部分总共花掉2100多万，那后续的紧急应急工程的部分那后续大概有400-500万会在乡镇公所继续来执行，有些设施没有达到标准，或者是有些改善的部分，我们会继续投入县政府会继续来投入土地重划开发费用75%由中央负担，25%由农民负担，减轻农民负担甚多。永兴村长指出，106年提出农地土地重划是相当困难的。能够那么成功，这样把这个重划区的做得那么好，那么好的话，第一个呢，感谢乡长，现在我们的议员之外呢，真的刻苦耐劳，真的刘科长真的不简单。对，真的你们聊真的不简单。每一次联络，像我们那个在乡公所的有没有那个余光啊，余比方，所以说你给他想看看，要重围要来做这个农地重划，真的非常不简单。地震处也表示，后续将进行其他道路的基础建设规划与施作，并预计在8月19号下午3点与永兴村活动中心进行工程公听会，来取得土地所有权人的授权书，以利后续基础工程的进行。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